欢迎各位来参加第19届金陵杯全国高中辩论邀请赛。首先，请各位将手机关机或调成震动，以免影响比赛。首先介绍担任裁判杨姐，专主席右手方的是中央大学李根佩学长。各位大家好。专主席正前方的是政治大学的萧建怡学姐。大家好。专主席左手方的是台湾大学的黄怡佩学姐。大家好。接下来介绍辩题，本次辩题正方是我国应废除农地休耕制职业给付，反方是我国不应废除农地休耕制职业给付。在介绍本场比赛的队伍，正方由武林高中担任，正方一辩黄修敏，大家好。正方二辩秦伟霞，多赏各位。正方三辩刘祖成，多赏各位。同时正方二辩也是今天的结辩。接下来介绍本方，本方由松山高中担任，本方一辩江立成，各位好。本方二辩华以如，各位好。本方三辩蔡金堂，各位好。同时本方二辩也是今天结辩。接下来介绍本场比赛赛制。本场比赛采西式奥瑞冈44制，也就是申论、质询、答辩各10分钟。本席将在3分30秒时按铃一响，3分59、4分整各按铃一响，4分28、29、30秒各按铃一响。届时请台上辩士停止发言。好，接下来请双方结辩正在开始。因为你需要说那个开辩结果由正方先行结辩，然后本曲目在铃响1分钟后开始。正方一辩上台申论。各位，我方认为农地休耕制直接给付是一个打从一开始就方向错误的政策。今天政策的目标让农民不要种稻米，这是一个小集合；但这项政策所在做的就是让农民不要种任何东西，这是一个大集合。固然今天什么都不种，当然可以达成目标，但是想完成政策的目标，却不一定得采用这样的方式。这就好比说是医生今天为了不要让肠胃炎的病患吃太油，就建议病患干脆什么都不要吃，这与逻辑上的根本有问题。而这样的逻辑谬误也的确带来了某些实质的利害，主要分成农地的闲置、补助对象的不争议，以及休耕地并重派3个面向来讨论。在农地闲置的部分，根据农委会的资料指出，在休耕补助政策实施后，每年都有超过20万公顷的土地闲置着，其中有73%是状况良好、耕作价值高的良田，更有3万多公顷是连续时期休耕。我方认为，土地的闲置本身就是一种浪费，因此我们应该积极的活化。可以采取的方向有3点：第一，转向其他粮食作物的生产，在饮食趋向多元化的现在，稻米不再是人民唯一的主食，人均每年的饮食热量来自小麦、玉米、大豆等作物的比例也日渐的增加。纵然我方今天因为生产成本较他国高等因素，会导致这些产品无法大规模的与外国的农产品去竞争市占率，
但我方也有资料指出，近年来由于对于基改食品的疑虑以及对于健康的要求，使得国内的玉米、小麦、大豆都逐渐打开他们的市场。今天比起让土地闲置着，不如鼓励农民进行种植，满足国内需求更有意义。第二，发展精致的农业。根据行政院的资料，精致的农业在民国98年到101年间，创造了1589亿的产值，以及31000个工作机会。到了2003年底，此项产业的产值已经比6年前成长了近50%，可见这是一个人在爬升中的商机。就连商业周刊也报道说，精致农业是台湾的未来。既然在压低成本部分比不过厨房式的生产，我们就更应该投入更多的资源，善用精耕细作的优势，为台湾农业杀出活路。第三，发展休闲的农业。农委会近年来极力推广休闲农业，并且予以辅导。到目前为止，农委会已经划定了休闲农业区71区，100年前往农村的休闲旅游人数也达1400万人次，创造了72.8亿的产值。运用云端技术与开发农业旅游的 APP， 希望带动的是区域的产业发展，扩大行销的效能，也增加第二代去回乡经营农业的意愿。而如果能够投出更多的土地发展，并能创造更多的利润及市场。第二，我们谈到了补助争议的问题，在过去10年领取补助的16万名的地主当中，有高达60%都非农民，却每年领走了国库超过30亿的给付。真正领取到补助的大多都是拥有超过至少5公顷土地的大地主，甚至有大户，因为他今天掌握了29公顷的土地，每年不是生产就领取261万的补助。5年来，从国库今天赚了1300万，这腐烂编报的每年30亿的支出，更可能直接排挤到了其他农业政策的空间，于情于理都让人无法接受。况且农委会资料也显示，即使今天农委会规定要把钱汇到佃农的户头，但佃农害怕地主不出力，根本不敢拿这笔钱，最后还是转给地主。另一份上下游的新闻报道也指出，有签约的佃农虽然照规定通过补偿，但根本不敢拿这笔钱。补助不正义是他应该废除的第二个原因。最后我们提到了今天休耕地的病虫害，根据环境资讯中心的报道，今天显示，今天这个农业休耕给付政策长期休耕造成了土地的伤害，动辄长草、生虫、藏老鼠，也影响了隔田区的农作生产，这些都应该设法改善。也根据技术端它里面也报道了，今天休耕绿肥的种植后疏于管理，而且绿肥作物只要50%，它的存活率极少符合规定，因此农民根本就不会用心的管理以及适时的翻耕，甚至由于田基等的绿肥生长期较长，所以经过种植后，近年来斜纹叶稻虫的数量也激增，横越田埂去啃食附近的农田作物，鼠类更造成的田埂之破坏，或因为灌溉沟渠今天杂草丛生崩塌的情形，所以生产成本也逐渐的增加。为了解决上述而且我方决定要全面取消今天的收费补助，辅以现况下就有的小地主、大佃农以及转耕的补助。前者是鼓励今天想要务农的年轻人，在他们承租土地时给予补助，而后者则是我们会先向中下游的厂商确认需求之后，对于大豆、黑豆、小麦等等开出需求量，再补助金去鼓励他们改种这些作物。到了2013年，已经活化了88000公顷的土地，创造了178亿的产值，同时也鼓励了近2000名平均年纪45岁的年轻农户进入农村。谢谢。反方或电商来咨询。这个农地的闲置补助浪费，然后有3种方法。
项。好，我知道了，谢谢你。刚没有，所以我们现在跟我说可以发展精致跟休闲产业。第二块呢，你告诉我们说，现况下就是补助错人，就是补助是一种补助不正义的情况。所以你刚告诉我说，就是种植率不会对土地造成伤害，因为它可能会有很多害虫。就是我刚告诉你，今天你闲的休耕放在那边，然后绿肥本身也都是植生。知道了，谢谢。刚刚有先跟你确认一件事情哦。今天对于现在法规里面规定的3项休耕直接给付的定义，第3项耕作困难地区给付这件事情，你刚刚是不是也要一并废除？我刚不懂什么？刚没有，现在的休耕直接给付里面还有3项啊，第1项是绿肥给付，第2是生产环境维护给付，第3项耕作困难地区给付。所以你刚想说的是这个耕作困难给付在休耕给付里面，问我方今天如果要合理，是不是要全部废除？对。我刚告诉你要全面废除，但是您方的特殊困难的地的补助是不是本来在其他预算的补助里面？没有，谢谢你，你不要着急的回答。所以我只要确认您方要废除耕作困难给付就好了。就我刚只要休耕直接给付符合题目的都要废除。好，刚刚没有，谢谢你。刚刚没有，那我们现在确认一件事情。您刚刚觉得就是平抑粮价这件事情对台湾农业而言是不是件重要的事情？你说今天粮价的波动，就是稳定粮价波动这件事情对农业而言是不是重要的？的确啊，波动太大的确太严重，但平常小波动我帮你认为没差，因为好，那刚刚没有请教你哦。现况下我们靠休耕补助减少动员供给量来稳定粮价。那得先论证今天休耕的政策的确有那您方废除粮价的。没有，您方废除，我帮大家问。那我想请教，如果您方废除之后，您方要靠什么样的手段来平抑粮价？我方回应你。第一个市场机制本身就在做这件事，第二个我方还是保有保价收购也是在做这件事。好，谢谢张淼。我方想澄清保价收购，我方也有想要在线增加上限。不要这么急的回答。那请您方后续再论证保价收购跟市场调控可以达到跟现况下休耕给付一样的效果。你方也论证休耕政策。好，我刚会论证，刚被我我知道我要跟你确认了。刚刚有就是您方就是告诉我说现况下就是可以提升粮食自给率，杂粮自给率嘛，那您方可以提升多少？您刚问我实际的数量，我方当然没办法断定，但是我方想讲的是，我方今天全部都是我刚才有份资料直接告诉你，就是那个农委会的那个主委，他直接告诉你说，现况下即便台湾休耕的土地全部复耕，最多产量也只能增加25万吨的杂粮，这个时候您方其实提升不了多少。不是25万吨就是我方的利益，我方认为对，所以我方刚才已经有论证了，今天为什么？我方认为今天饮食已经多样化，我们今天一起谈。好，刚没有，谢谢。大家也都不要这么急着回答，我只要确认，所以您方只要有一点点的利益方觉得就可以了。您方先论证，刚没有20万吨利益下全部杂粮自给率有800万吨，你方只能提升20万吨，大概相当只有3%，就是希望确认到只有3%。那所以您方觉得，即便只提升这3%，也是您方想要维护的利益。您方这个是针对，台湾一年的黄豆、小麦、玉米进口量将近800万吨，那即便农委会就是当全部的休耕地全部都复耕，产量最多也只能到25万公吨。这个是我方想强调。好，那我方往下跟你确认，做更多。方面我方往下跟你确认另外一件事情哦，您方要怎么确定在推动这个制度之后，会所有人都会转做？因为我方这有一份资料告诉你说，他在推动活化农业计划中，农民担心成本和技术零转做意愿不高，在彰化县，它有90%虽然复耕，但是还是种水稻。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您方要怎么论证转做全部都是种杂粮？好，对方面我针对您方的问题做回应。我方这边有好几份资料都告诉你，现在的年轻人其实是很想要租地的，可是可能因为您方有在回答我，所以这些人刚没有收到，你不要急，你不要急，你跳点了。我再跟你说的是，如果现况下复耕都是种水稻，那您方要怎么提升杂粮的自己？您方告诉我这边90%都是水稻，但我方这边有资料告诉你。我方没有资料吗？好，刚没有，因为我只是在跟你说。我方这边也有一份资料是台大的硕士论文告诉你说，会恢复种到说13%。刚没有关系，我只是要跟你确认，并不是所有人复耕之后都会去种杂粮，所以您方利益到底是不是有这么大？还请方继续论证。我方只想跟你讲，您方那份资料我方没有，所以我只是想跟你确认。我刚刚跟你说3%，实际上还没有这么多到3%。不是，我方在回应您方告诉我90%都种水稻，我方告诉你说我方的资料只有13%恢复种稻。那好，谢谢。那张朋友，我们大家再继续往下分享跟资料嘛。那张朋友，那再往下处理，就是您方刚刚是又突然跳点说了一个说青年租地款这件事情有论证。不是，我方只要告诉你，其实也会有劳动力会投入而已。请本方一辩上台申论。
各位好，现在休耕补助有3项：绿肥作物给付、生产环境维护给付、耕作困难地区给付。这3项中并连第3项的耕作困难地区给付也废除了，因此这个点是我们第一个差异。我方选择维持这个给付，显然比正方同学保障更多弱势农民。根据农粮署的统计，全台共有1250公顷的农地领有耕作困难给付，以每年每公顷34000元的补助款换算，共计4250万的补助款，显然是许多农友面临天灾损害耕地的时候，养家糊口重要凭借。正方同学选择废除，罔顾他们的权益是这方面要承担的第一个弊害。接着，曾经目前的休耕直接给付制度，其实不会有这方面我所举证的那些浪费的问题。在现在每年每公顷最高只发给45000块的补助款，而台湾的耕地1年可以耕作2期，换言之，每年机会成本已是22500，地主释出土地的意愿已经增加了。这个时候，到底还有多少大地主留存？地主不愿出租，对方便有这部分的弊害需要重新论证。再者，我们可以举证《自由时报》报道指出，在休耕之后转做玉米跟大豆，每公顷可以获得10万或10万元以上。这也就是为什么在农委会推出活化休耕地之后，休耕地从原本的20万公顷降低到10万公顷的休耕农地。这时候我们双方要这个时候是因为农民知道转做其他作物的休耕地比较大，地主也会愿意把地出租给别人去转做，所以这个时候双方要讨论的是，对于现况下还剩下10万公顷的休耕农地，休耕给付补贴到底扮演什么样的意义？我方认为，剩下的农地多半具有转作困难、出租不易2点特性，以至于短时间内难以配合土地活化政策。首先就转作困难来看，联合报2014年12月报道指出，云林县的休耕地虽然多数转作花生成功，但是斗南地区曾经尝试种植10几公顷的高粱秸以失败收场。农委会补助将休耕地复耕之后，因为技术跟成本问题，农民转作的意愿不高。而在地质部分，关键评论网指出，种水稻的田地留有硬盘层，让水流住，可是种植杂粮过多的水分反而会让这个作物死亡，所以在土质上面，大多数的稻作农地根本就不适合改种杂粮作物。再来从出租不易的特性出发，农委会指出，近来农地因为世代继承问题，导致农地面积越来越破碎。一块农地分家之后，持有的可能多达4、5个人，等同要花更多时间协商交涉这些破碎的土地，大幅提升农地媒合的困难程度。在活化休耕的政策实施之后，确实有人出租农地耕种，但是其中自然条件比较差，例如说远离道路、缺乏灌溉水源、农地破碎，即便有意出租也乏人问津。换言之，土地细碎的特性和自然条件的障碍，势必使得部分农地市场需求较低，轻则媒合时间比较长，重则不具利用价值。我方当然肯认土地应该活化利用政策价值，可是政策调整方向的同时，政府应该看到有一群农民有一种土地，迫于转作困难跟出租不易的无奈，导致难以配合土地的活化利用。现在的休耕给付便是在这样的事实上，作为政策缓冲照顾农民的务实手段。正方同学贸然废除休耕给付的结果，将使得这些农民的困境雪上加霜，是正方同学的第2大弊害。第3大弊害是正方世界将丧失平抑粮价的政策工具。根据联合报102年的报道，当活化农地政策推出之后，增加4000公顷的土地复耕，但是因为转作困难，最终复耕面积90%以上依然是水稻，使得稻米产量大增。而同年度立委刘建国又指出，政府提高公粮收购价格，使得仓库存饱和，国人食用白米又越来越少，外销情况又不佳，所以国内生产稻米生产过剩，稻米价格一路下跌崩盘。推动转作失败之后尚且如此，更遑论取消休耕给付之后，势必造成更多的稻作复耕。政府在缺乏从供给端减少稻米产量以稳定米价的政策工具之后，将导致谷贱伤农的弊害日益严重。所以我方认为，台湾农业的困境是始于加入WTO贸易自由化下的牺牲。现在的休耕给付除了总体上平抑粮价效果之外，更是政策对于农民生计造成伤害的补偿，具有亏欠照顾弱势的实质意涵存在。所以我方认为，我们不应废除农地休耕之直接给付，而对方没有刚才所提到第3点弊害是说，休耕之后会造成病虫害的问题。可是依照现在补助办法的这个第8项第4款，就告诉大家，休耕田区如果农民没有依照落实，就是去管理的状况，如果造成病虫害，造成影响到邻近的田地，如果说它的收成变少，因为虫害的关系的时候，这时候他就领不到补助款。所以其实现在不会有虫害的问题，农民会去看。谢谢各位。正方跟面上来。是修改这个行为，这对已经有修改是对这个市场
谢谢大家的认同。那跟确认你们的态度，你们现在实这个制度底下到底是要减少这个总体农业生产，还是要增加总体的生产？这个休耕补助的制度，休耕补助的制度目的是要减少还是增加？目前看起来是要减少国内到我。OK， 先确认你们态度，你们要检查。OK， 我们继续往下讨论。你方今天告诉我说，这个补助金，你方主要针对的是几种人？我列举一下，第一种是转租困难，第二种是出租不易，第三种大概就是基领地，这几种。听到没有？对，你这样问一次，你是说现在这个耕作困难，休耕？你方要补助的对象，你方要补助的对象大概分几种？第一种是他的地出租不易，第二种他的地转租困难，第三种可能是因为家里祖父遗传的问题，所以有基领地的问题，就是零散。再补充一点，有一种是耕作困难，比如说我们还有耕作困难，1250公顷，那么一个一个来讨论。OK， 那种干旱淹水盐化的，那10万公顷的地全部都是这种吗？还是除了这4种之外还有其他的？对啊，我知道有。对，你方有资料可以告诉我10万公顷全部都是这样吗？还是只是其中一部分？我方推告诉你说，在制度变革之后降低起伏，地主会释出已经释出。没有，这只是其中一部分，没关系，我们一样讨论。你为了这4种人把这个钱花下来之后，这4种我们一个讨论。你方认为这笔钱如果不给的话，会破坏到他们生计，对不对？对啊。他们会发生什么事？会吃不了饭吗？米价暴跌，他们的收益会减少。OK， 所以他们影响到他们生计嘛？有没有？现况下，台湾对于影响到生计的人有没有失业补偿？有没有低收入补偿？对，有，我知道。OK， 我知道。OK， 那您方如果把这个补助抽走的时候，他们一样有最低限度的保证的时候，他会受到什么样的迫害？就如果这个补助没有下去，他会发生什么事？不是，这是对于维持农民生计应该有的。对，这个最低的补助。有没有？您刚跟我说这4种人如果没有这个补偿，而去领低收入补偿，而去领失业补助金的时候，他会发生什么事？他会活不下去。没有。现在法律就规定每一个人，只要你活不下去，政府就会保障你最低额度的生存条件，你是不会发生什么太过于严重的事情的。不是，我的意思是这样，你农民现在要领那个休耕补贴，加上这个低收入才能过活，我的意思是这样。OK， 那请你要论证，现在台湾农民到底收入低到什么样的程度？在他领不了低收入补助金，他又刚好维持在那一条线上，一定要你加这一笔钱，他才活得下去。请您方论证。我帮计算是这样子啊，就是说领有那这个34000到45000的休耕补助，加上那个低收入户的补助，刚好可以维持他的生活。意思就是这样。怎么加的？数字拿出来给我看，有没有？你是要那个补助标准表吗？不是，刚才我只知道补助45000，那他原本的收入长什么样子？那些其他你口中说的数字你都没有提出来，你只有告诉我45000。OK， 没关系，那我们一个来讨论。你方为了那4种人把这笔钱直接花下来。我刚想要论的第一个共识叫做，这笔钱如果你不从这里给，我们可以从其他地方给。我听懂你的意思。就好像你说，如果这45000不给，他会有低收入户的问题，那我们有低收入户直接可以补偿。这个是针对性补偿的。而你方这一笔钱，这110亿砸下来的时候，你方没有说明这个补助标的是什么啊？都没有，全部嘛。你刚刚只论这4种人，还有其他。什么叫全部？针对我们刚刚讨论那4种人的大集合里面，其他人你方一起补助，这些人是你方没有想要补偿。然后我们就针对这4种人一个来看。你方说那个有些耕地困难嘛，那请问耕地困难，譬如说你方说高污染吗？不是，这边举证是要告诉你是干旱、淹水、盐化导致没有办法耕种的时候。OK， 这种但是总而言之，您方这些人当领到这笔补偿金的时候，他可以去领别的补助，他不一定会必要用这笔。可是您方在您方画的这个圈圈里面，却有其他人是不需要这笔补助的，可是你却把这笔钱浪费在那里。为什么是浪费？我方意思是这样，你方没有这样的补助，而我方有这样的补助来照顾他生计，我方意思就是这样。OK， 先确认一件事。对，在这个大集合，你要补助的大集合里面，你只论证了4种人，其他人你没有论证，你也没有告诉我比例。第二件事情，这些人如果没有这个，这4种人以外有其他的群体吗？有，当然没有。除非你要论证是全部，不然一定会有其他的人。OK， 第二件事情，除了这4种人，这4种人如果不领这个补助金，他可以领别的补助金，对不对？有啊，可是 OK， 他那个第三件能让他过活是第三件事情，我不知道，但我方的意思就是在农业政策的架构底下，他就是需要这些钱。第三件事情，这笔钱如果没有塞下去，他就领在这边，他也不会出什么太大问题。你方有没有论证？好，那就先答这3点。
是用自己听的。通常各位，今天休耕补助是政府给予人民金钱的一个政策，而通常在政府给予人民金钱的政策里面，通常会必须具有正当性，而这样正当性通常会显出在2种形式，第一种叫鼓励。今天我们政府认为有某些东西是良善的价值，但当你不鼓励他去做的时候，他不会去做，你给钱鼓励他去做。那就对方没有刚刚论证利益里面比较属于这一块的叫做稻米减产利益块。他告诉我说，今天我不给钱。不把钱给他的时候，他会去种稻米。我给了他的钱，要求他收耕，然后不种稻米。他认为稻米减产是一件利益两善的事情。那对方没有在论证这件事情的时候，他犯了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对方没有，他告诉我，剩下的他要针对标价剩下10万的土地，那10万的土地他告诉我又出租不易，又没有人耕种，又贫瘠，没有人要生产。那对方没有，那这些土地，就算你不给他钱的时候，他产得出稻米吗？他就出不出？你说他出不出去，产不出杂粮，那他出不出去，为什么会产得出稻米？那他土地贫瘠，产不出杂粮，那为什么他土地贫瘠会产出稻米？所以对方没有，今天整个政策废除之后，其他稻米其实简单来讲也不会有生产的效果。再后退一步来讲，今天对方没有刚刚询问我方有没有任何配套制造解决这个问题，我方说有。今天我方要做的事情是，现况下之所以稻米会有这样子过剩的状况，是因为保价收购的存在。那我方没有要废除保价收购，而是我方要在保价收购的制度里面增设上限。今天台湾的1年的稻米的消费量总量可能是90万吨，我就针对这90万吨进行保价收购，而在过多的我就让它回归到市场机制。今天我相信在这样制度实施之后，短期内在回归市场机制之后，可以有效的使稻米回归到正常的产量。OK， 再来谈对方的第二个。OK， 再来谈通常这样子金钱给予的政策的第二个正当性，叫做 OK 社会福利的一个补贴。对方没有刚刚很大一部分的族群，包括说那些机林地，包括说无力耕种的人，都是建立在这个前提上面的。但这件事情其实我方刚刚在商业局上面一直在好奇的是，为什么这样的一群人，他就是特别的 OK 值得同情，或者特别的必须要多给予一个比起其他职业还要多的补助。今天其他职业在 OK， 我今天工厂经营不下去关厂的时候，为什么没有一个叫做关厂补助？我在其他职业做下去的时候都没有一个特殊的补助，为什么微微只有农民在这件事情上面，他会必须要多负担一个休耕补助，给予他这样子的应然层面上的赋予他这样的补助金，我方不理解。再来第二点是对方补助标的的错误，对方告诉我他要补助的是农民，但今天事实上我方有资料指出，其实大部分现在有60%以上的补助金真正给予的对象都在地主身上，真正实际在耕种的佃农，他不敢也拿不到那笔补助金。那对方没有，如果真的那么在意这个补助的良善价值，最后钱又全部都拿给那种残条啊，拿给土桥主那样的人的时候，到底这个他的这个价值的利益体现在哪里？我方不知道。再来第3点是，对方没有告诉我那些土地很可怜，他种有困难，所以我现在短期内应该要缓冲，给他一个缓冲期。那这件事情就很吊诡了。现况下的制度是要求你必须要种1期之后，休耕1期之后，你要领取休耕补助，你必须在前1期有耕种事实。但既然对方没有，如果真的觉得那块地很可怜，耕种不出来，那对方就又要求他在很可怜耕种不出来的土地里面，还要每休耕1期之后，你要去做1期，然后效益很差，收入之后我才能再领1期补助。对方没有这个制度，其实彼此矛盾。我方不懂对方到底利益要建筑在什么地方。同时，对方